逻辑猫看到了吗？这就是费用的口碑。起因是除夕的前一天，博主在农村集市上偶遇了一只异瞳的小三花，当时他就被随意的关在街上的竹笼里，浑身脏兮兮的。博主看他可怜，就花20块买下了它。回家后的小猫不挑食，也不乱跑，没2天就给自己养得圆乎乎的，并在网友的建议下给它取名叫念念。假期结束后，博主把念念从农村接回了城里的家。没过几天，就看到它变得超级漂亮，以为是博主带它去洗澡了，可实际上是家里的原住民暹罗猫给舔干净的。原住民要死了，这孩子怎么脏成了这样？然后就这么一口接着一口，硬生生的给孩子舔成了现在的样子。合理怀疑逻辑猫脸黑的原因就是他们干活累的。